马德雷山号5月16号就断补给了，到现在的话应该是不止90天，100天了吧？那菲律宾舰上的官兵都开始什么捕鱼，然后喝空调的冷凝水了，那玩意儿能喝吗？那家伙好像是电力还可以，因为他们之前往那艘破舰上边建了点这个太阳充电板，可能是可以保证一个舱室的空调的用电问题。菲律宾的战斗意志，你说船上要没有空调，没遮没掩的，就那破船，瓶装水、饼干，然后什么所有的肉食、即食蔬菜全都没了。他原来最长时间补给，间隔最多一回也就是50多天。这家伙就算舰上那几个人吧，有偷手把之前补给的那些自个儿留点儿，那这已经到极限了。西湖别老泻湖是吧？西湖口那儿咱还撒了渔网了。白天有直升机和无人机巡逻，交替性质的；晚上直升机呢有热成像，还能看得见。你说你突然往里突吧，这西湖口那儿吧还弄点渔网。开过充气快艇你都知道，这渔网就离水面没有多深，马达离水里边也就50公分，挂上就完了。我们之前在上海做海训的时候，救援的那种，教练明显说是吧，这右边是浅滩，离它远远的，你上去你就下不来。西湖唯一的入口不就是那一个口吗？拉上渔网了，你拆完了以后，我的快艇就过去了，然后直升机、无人机都来了。据说10天前他们的瓶装饮用水已经配额制了，而且真就是一人一天喝几口。原来呀，咱没明白，就是一说这个官方口径啊，说是这个管控了，老说这管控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就是登舰没有建筑物资，没有弹药。只有饮用水和食物，可以没问题。原来还老鸡贼呢，是吧？之前你看见过说这个菲律宾的官兵在他们港口让担架抬出去，就是他给你耍一招，他给你替换了，就是把不行的人替换下来，换健康的人。原来还有管控，是吧？我搜你别这个那个的，现在是完全不允许接触，而且据说是外围的海字头的这所有舰只全都没开 AIS， 你还不知道它有多少艘，就远距离哨着，然后里边全都是井字头的大舰。这无人机配合再加上直升机那耗子，他不是说吗？说他要死一个人，意味着就是符合什么开战条件，然后也不哪个记者就马上就追问说那个你确定吗？说是如果死一个人就开战，他不言声了。你之前你就没过脑子吗？你说那句话开战疯了，什么水平？舔着脸敢说这话？现在是什么情况？就绝对不会说是像原来似的说那个你求求我，然后让你再补点这么吃喝，没那个。现在这情况就是再聊就是所有人全都清走，允许你的船接近这艘破船，把你的人员接上去，但是你的船还得我查了上边没有吃喝。你别说你借着这么一机会你又能往后移多少天，甭介，全搬走了就有招了。你现在海字头井字头的所有的指挥官，这暴怒值都顶到脑门子了，你跟我说别的没有用。我估计我们自己现在都说了不算，就是真上头了。你10天前那个嘚瑟劲儿呢，瞅出黄岩岛那边严防死守，不敢去了，严命不允许去那个海域了。这回这个仁爱礁是肯定是坚持不住了，给打电话赶紧着，要么就把我接走，要么就给我送点吃的了。你再跟我说人道主义，没那心思了。你说你美爹在后边支应着，你想上前面说家伙捅咕去捅咕吧，你自个儿又没有那决心，那就饿死你们丫挺的。觉着我们家要办点大喜事没工夫搭理你，看看前线的官兵们把你当回事吗？实力悬殊的厉害，装什么孙子呀？